重点哦，是在，好，一样在那个论坛里面呢，我要把每一次上课的影片哦，都会放在上面。那当然回去的话，还是请各位就是再花一点时间，像这种东西哦，其实一定要熟练哦。那里面的话，大概我们上个礼拜主要的重点哦，第一个就是那个去这个像台北市政府的开放资料里面去下载一些相关那个 CSV 哈，当然不只是 CSV，其他的话你也可以利用类似的方法去把它下载一下啊。不过那个要下载资料的话啊，一定要需要用一个 request 的这个模组。那这个 request 模组啊，它预设没有在我们的预设的 Python 的那个函数库里面，所以必须要把它安装起来。安装的方式的话，其实每一个套件它安装的方法其实大同小异。这个地方在我们云端上也有啊。那当然开头一定要是一个，就是当你在那个命令提示资源里面哈，一般其实如果说你的环境里面哈只有安装一个 Python 环境，你就直接找到那个 scripts 哈底下啊，你就直接打一个 cmd 哈啊，直接输入那个 pipe。或者另外一种状况，就是你也已经有安装，而且环境变数有设定好的话，当然你就不用去指定那个这个目录了啊，因为本身你环境变数就已经指向这个目录，你就直接打 pipe 空一个 install，后面加上你的那个模组或套件名称，它就会帮你找到在你那个 pipe server 上面有没有这个套件，有的话呢，它就自动帮你下载，并且帮你安装起来。好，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呢，安装的方式哦，大部分都大同小异哈，所以这里的话呢，我们上个礼拜有教各位啊，如果预设的环境哦，假设你的环境里面呢只有安装一个 Python，那你就直接 pipe install。但如果说你的环境很复杂，可能有的同学呢装了很多套的话，那可能你就要在这个 pipe 前面哦，你可能要多一个用直接用 Python 哈，加一个那个一杠哈，然后 m。前面就多一个，等于是说呢，你指定一定是要从你现在的这个 Python 去做安装的动作，哦，这样的话呢，如果前一个方法不 OK 的话，你可以用第二个方法啊，哦。那装完之后的话呢，在内部就会找到一个 request 的这个套件，在这个套件里面呢，就会有 request 的模组，那我们就可以引用那个 request 的模组来帮我们做下载这个网络资料的。这个动作哈，因为 request 里那个模组里面有个 get 方法嘛哈，那个方法的话，你只要指定给它一个网络上的一个 URL 的一个路径啊，一个 URL 一个位置，它就会去帮你把对应上面的东西全部抓下来哈。那其他的话呢，当然大家我们就练习，主要是以那个台北市的那个公有零售市场行情哈这部分，那里面呢刚好它的档案是 CSV。啊，不过可能要注意一点，就是说哈，这个零售市场上面的那个路径哦，经常会变动哦，所以将来哦，那个路径的部分呢，恐怕哦，你假设连进去之后，像上个礼拜有同学就是那个路径预览的时候哦，这个路径可能你就要去重贴一下哦，最好是这边把它复制一下，那贴的话，也许就是贴到哪里呢？贴到那个 get 后面。request 点，哎，这个嘛，后面有个 get 方法，然后呢，就是这个路径，啊，也许它有更新了，我看一下，贴上应该好像是新，我把它更新过好了，因为上个礼拜哎，就这个，啊，因为我有更新过了哈。那如果这个路径变更，那你要跟着变更，如果你没有变更，那可能抓不到东西啦，可能大家上个礼拜遇到的问题。另外 encoding 的话，啊，如果它的那个编码方式是big file 的话，哦，你可能要打一个 CP90 的 encoding 编码，不然的话呢，它抓起来会乱嘛。哦，那当然 UTF-8 我记得是不用，这可能可以试试看。UTF-8 好像记得是不用哦，encoding 好像刚好跟那个开档是 UTF-8 要，那如果是 CP90 就是 big file 不用，刚好颠倒啊，哦，因为每一个模组哦，它的那种方法不见得使用方法完全一模一样，有的是可能这个要，有可能那个要哦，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哈。然后呢，它就可以帮我把什么，把那个就是网络上面那个，不管是档案好了，或者是未来我们要抓的是一个网页的话，它也会把网页里面的原始码全部都抓下来，放在这个物件哈，叫 HTML 这个物件里面有一个属性哈，叫做点 test 的属性，也就是它把所有那个
网页里面或者是说档案里面所有的文字全部都帮我 get 回来啊，但是记得哦，一定要多一个点 test 的这个属性，因为 HTML 是一个物件，好，物件你全部装在里面，就会跟你讲说一个物件啊。如果你要把里面的文字抓出来的话，那就记得点 test， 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啊。啊，再来的话呢，当然就切割啦。所以上礼拜我们主要花蛮多力气是在什么，把那个里面的资料做切割。 因为你抓下来的东西一定会有换行，然后会有那个中间的分隔。那尤其 CSV 它中间一定是以逗点区隔，所以我们切割的话会先切段落，一行先切一个，一行切一个，有没有？然后呢再去切它的那个逗点的地方，然后最后的话呢再把里面的东西切啊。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说，如果你要把某一栏里面的空白，像它抓下来很多空白。 那你可以用那个 sweep， 或者是说另外用 replace 也可以啦。replace 空一个逗点里面就不要放东西也可以，两个方法用 sweep， 或者是用 replace 都可以。好，然后最后的话把资料放到资料库里面，就完成我们要做的动作。那另外我有补充说明一个，就是 excuse many 啦，这个方法其实我觉得非常好用，尤其是你要大量的从网络上捞资料直接就把它存起来的话。 那用 excuse many 是我想是最简便的，但是 excuse many 有一个可能要特别注意的，它一定要是二维的串列，也就是那个串列里面要再放串列，也就是把每一个抓下来的东西先切成串列，再把它全部串在一起。所以这边关键的地方就是你可能要先加一个 list 3，然后再用 list 3的 append 方法，再把那个 list 2放进去。其实主要就关键这两行。 如果你这两行 OK 的话，大概就应该可以串成那个 list 3。如果你有 list 3的话，你再用 excuse many， 基本上你就可以把资料很快的全部都丢到资料库里面了。OK 这个部分的话，我想还是要多多练习，不是只有这个范例啦。我想尽量你多找一些类似的范例，反正 CSV 像之前有同学用什么用 UBuy 那个资料蛮多的嘛，然后就是讲说哪个。 比如他附近哪一个站剩下的那个，比如说那个脚踏车几辆可以停几辆，他网络上都有那些讯息，然后他想要抓这些讯息，然后去统计每天什么时间可能在哪边借车，也许他找他自己跟他有关系的嘛，然后呢做一些统计分析一下，也许哪一个站，也许如果他刚好没有。 那你可以在另外哪一个站，也许可以借得到，类似像这些讯息，其实开放资料上面都有那你可以多找一些相关的东西练习。除了台北市政府之外其实中央也有啦，高雄、台中，反正各个直辖市一堆。OK， 那其他的话呢大概这底下的东西我们大概上礼拜讲到的，所以今天的话呢还有就是说，另外还有 PM2.5， 我们利用什么呢？利用那个。 行政院的那个环保署的那个网站它里面有提供的有三种格式，那这三种格式刚好是目前应该最普遍的吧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怎么样，利用这个网站里面的三个资料像 CSV， 那因为 CSV 我们已经练习过了，所以 CSV 我就没有继续再练习啊，所以这个 CSV 也许请各位自己再练习过。 另外的话，我们上礼拜是利用那个 JSON， 这个 JSON 格式的话很重要，因为其实蛮多的网站上提供给我们的都是类似 JSON， 那这个 JSON 它又不是单单只是 JSON， 它这个其实它是什么？它是一个串列，一个串列里面呢再放一个这个所谓的字典，其实刚刚在这里面看到的话，如果在那个它的网站 server 上。 也许我们把它称 JSON 的格式，但是呢，如果是下载下来在 Python 里面，我们就称它叫字典。那字典的架构它一定是什么？一定是大括弧，然后一定是 key value 逗点 key value key 这个 key 其实就栏位名称 ，value 就放什么资料。所以你会发现这个 JSON 格式这个字典的话它我觉得它有一个缺点这个 缺点就是什么？它的栏位名称不断重复啊，有没有？它的 key 一直重复，这样其实我觉得倒也是蛮浪费空间。你会发现有一半的空间都在 key 里面，所以其实
这个是不是我不知道他之前为什么会这样设计啊？那这样其实也蛮浪费，因为你多半都是一样的东西。当然，如果你下载的话，一定会如果大家都去下载这个 JSON 档，那当然相对的速度一定会被拖慢嘛，因为它档案变大了。本来如果一半的空间，所以反而我觉得这如果这个档案变 CSV， 大概只有一半而已，有没有 ？CSV 不需要。 一直重复 key 嘛，就是反正把 value 放进去就好了。OK， 所以上个礼拜呢，我们有特别讲到说如何把这个 JSON 下载下来，然后下载之后的话呢，也许你可以再把它塞到资料库，或者是另外一个啦，你可以把 JSON 档下载下来之后，再转存成 CSV， 哎，转存哦。OK， 好，这个我想也蛮重要的。以后的话，如何把这个档案转存？ OK， 因为一般如果人家跟你要说啊，你帮我把 JSON 档哦，干脆给我一个 CSV 算了，很麻烦。你给我 JSON， 如果你把档案给人家，人家会觉得啊，这个我现在没办法。你贴到 Excel 里面呢，你也没办法处理啊，因为贴到 Excel 里面很麻烦，对不对？所以呢，倒不如怎么样？你干脆把它转成 CSV， 哎，那要怎么样下载完转成 CSV？ 其实哦，在我云端上面也有一个参考答案的哦。 你们可以看一下云端白板，其实这边我已经有写好了。不过我是建议各位可以思考一下如何把它转存的方法。我好像把它写到JSON 这一部分，JSON 里面的下方这边就有一个叫做把 JSON 转存成 CSV 档的方式。OK， 好，那这个我想请各位也许可以试试看啊。其实程式并不多，最关键其实就两行，把那个档先建立起来。 并且把它 write 出去，答案就出来了。只是说你先需要把那个什么 CSV 里面需要的那个资料先准备好，把它串成一个字串，最后呢再丢给那个档写出去就好了。OK 哈，所以关键就是你要把那个什么每一个资料中间加逗点，最后加一个换行，好，有没有？中间加逗点换行，加逗点换行，然后最后呢把它串成一个字串。 再写出去，答案就出来了。OK，就这样子，其实不多，程式没几行啊，但是最好是自己想想看啊。当然这也不一定是标准答案，你可以再想其他方法也 OK。反正就是我需要有一把它串成一个字串，格式就是 CSV 的那种架构。那今天的话呢，也许我们再来看，就是说那个 XML 这 XML 我前面也有提到了。 XML 的架构有点像一棵树啦，这个树的话呢，它一定会有根嘛， root 就根，它的 root 在哪里呢？ root 就这个，所以你一般把它收折起来，这个就是它的 root， 它的根就是这个名称，什么 ATM 00625嘛，然后呢它会长出来，所以这边的话呢，你可以把它点开来，这个就它的枝干，有没有？出去的每一个都是一个 data， 那 data 里面呢又会有一个。 一个它的什么 tag 标签里面会有 value， 标签里面有点像 JSON 里面的那个什么，那个 keys 的那个感觉了，不过它的那个用法又不太一样，那可是问题，我需要快速的把这个 XML 这一棵树这个 tree 把它解构出来，那当然最后还是可能一般就丢到资料库吧，或者是还是一样把它在 解出来变成一个 CSV 好了，因为 CSV 很简单，你点两下 Excel 就可以打开。但是你如果给人家 Excel 这个 XML 档，它可能 Excel 也打不开，它很麻烦。所以有什么方式可以把那个像我们刚刚行政院的环保署官网好了，也许反正就这三类的这个形态怎么把它做转换？也许转到资料库或者转成 CSV。 那另外什么 Open API 其实好像也是 JSON，OK， 其实这为什么多一个这个？OK， 好，那请各位先试一下，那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那待会的话呢，也许我们就是把那个上个礼拜那个行政院的环保署的那个网站上面，也许比较重要，像 JSON 如何转 CSV， 或者 XML 这个档案呢？ 我要怎么样把它下载下来，然后呢，一样看要做后续的应用该如何做，